光头强又来砍树了，哇，小树小树你快跑，你们是打不过光头强的。哇，这些树为了保护他们的家园全部来挑战光头强了，你们看光头强那个斧子多厉害呀，你们就不要过来了，你们快跑吧，你个可恶的光头强，你不要再欺负小树了，你不要再砍树了。哇，这个光头强，树大哥你不要再靠近光头强了，你看他这个斧子有多厉害呀。哇，你们都走吧。哇，这树爷爷也来了，你看你看光头强的斧子都红了，树爷爷你快走吧。哇，这个可恶的光头强又把树爷爷给砍了。哇，这又来一个树，哇，这些树好有毅力啊，但是你们打不过光头强，光头强手里的斧子太厉害了，你看你看他的斧子又变红了。熊大熊二你们去哪里了，只有你们才能阻止光头强，这些树根本不是光头强的对手，你看他们还要往前冲。哦，有没有人知道熊大熊二去哪儿了？这个可恶的光头强，难道他想把整片森林全部砍没吗？哇，你看他砍了多少树木了，光头强你收手吧。这又来了一个树爷爷，这个树爷爷被光头强一斧子给放倒了。哇，这个光头强实在是太坏了。哇，这又来了两棵大树，哦，他们也不是光头强的对手啊。光头强光头强，就算我求你了，你不要再破坏这些树木了，你已经砍得够多了。哇，他的斧子又变红了，哦，看这个树多可怜呀，都砍这样光头强还在砍。我这就去告诉熊大和熊二，你个可恶的光头强，你就等着熊大和熊二来收拾你吧。哇，你看这两棵树又被放倒了，他们太可怜了，光头强真是太可恶了。